感冒呢，通常是由呼吸道感染引起，可见鼻塞、流涕、打喷嚏等症状，偶尔见阴阳咳嗽。患者咳嗽不明显，持续时间较短，呼吸频率正常。肺炎影响到肺实质，患者咳嗽较为剧烈，持续时间长，呼吸频率快，常出现呼吸困难、鼻翼散动、口腔发干，严重可导致缺氧，应及时就诊。若患者长期感冒咳嗽不予治疗，容易转化肺炎，病情加重。所以当患者咳嗽正常时，应引起足够重视。感冒属于上呼吸道的感染，支原体炎、支气管炎或肺炎属于下呼吸道感染。从症状上说，肺炎最重，咳嗽厉害，呼吸急促，痰量多，口伴有精神差、胃口差、发热。支气管炎次之，感冒最轻，以打喷嚏、流鼻涕、轻微咳嗽为表现。胸片、医生的听诊可以帮助区分